美之前先上美团。本节目由安心又省钱的美团医美独家冠名播出，助力大脑年轻态，银善存。本节目由银善存赞助播出。随便抽吧，天灵灵地灵灵，拜一拜，拜一拜，我命由我不由天。没想到，哎呀，事与愿违。没有想跟谁一组，但是有想不跟谁一组。已经上来了，下不去了，已经。哇，好酷啊！啊，我害怕，我真的害怕。溜溜。约会，我有时候会受到一种压力。我听到这句话时，我非常不舒服。我觉得这个找的这个人一定是他该心疼的。现在不敢乱承诺。我的工作呢是很忙，要协调一下。言下之意就是不一定生活在一起。就像那些男人一样，哪些都得取舍一下。那你现在怎么想的？我觉得你是大胆的，你怎么会胆小呢？这是你给我最大的鼓励。今天，明天还要表白吗？他们？不是他们，是所有人，好吗？是吗？要开心的过15天，感谢缘分。我觉得相亲最重要的是看对眼。我觉得还有一种年轻的生活方式，当然要找对人。来这个节目是女儿的推动，希望妈妈能够尽快的找到她的另一半。一见钟情还是可以相信的，那个就是发自内心的生理性喜欢。你说你30多岁、51岁有区别吗？我觉得它不会变。爱情方面，我都是顺其自然的。最简单的日常，对我来讲就是最浪漫的事。我来这儿的很重要的原因，其实是很希望有家的。天地之间，唯爱永存。一个人可以很好，但是我依然相信，美好的爱情可以让自己更完整。Maybe you still want something about you. Fell out of love, seeing somebody new. So why do I shiver? Why do I shiver? Maybe you still want something here too.
哎，放心，你坐哪里？我都想我要不要再移进去一个。哎，这你坐吧，我都不知道应该怎么坐，就坐着随便。Hello， 早，我来了。座位是自己选吧？对，自己选。坐吧，坐吧。咱们仨该吃吧，趁他们还没有来。我要吃那个。我们俩拍张照吧，正好他们俩没来，好吧？好呀。再来一张啊！哦，嗨，原来是你们，已经到了。你好，我是 Ken。嗨 ，Ken， 你好，你好，我是罗非。哎，你好，哎，你好啊，我是罗非，我是刘玉刚，大家都管叫 Ken。罗非啊啊，中文很好啊。你来了，咱们开菜吧。就等你了。哇，那么多菜，那我坐这里吧，可以吗？你们介意吗？要我坐那里吗？那坐我腿上也可以。随便哪里。哎，所以当天我们去那稻田呢，我们看到2个女生，就是你们2个。对，我是第一个到的，对，我是第2个。我朦朦胧胧见到她好像是穿一个短裙吧，还是？对，对。但是你真的是看不清楚。没有印象，我没有。嗨，妹。嗨，妹。我在这边的。嗯。哦，今天的看着很香哎。对啊。然后丽丽来的时候，看到丽丽的第一句话就是：“哎，你知道对讲机怎么用？”你好，你会用对讲机吗？还有下一句话是我喊了好几个男嘉宾。没有看到，我们真的没有听到，没听到，真的没听到。周来了。我坐这边吧，坐这边吧。好，那我坐这里吧。这都是你做的吧？我做的比较好看一点。徐工来了。徐工特别酷嘛。徐工是比第一天还正式呢，很帅呢。你最后走进来，我说哦，这个应该是对。半截袖加不一样的，一看设计师的感觉。Hello， 那。嗨，我其实一直以来挺害怕，不知道怎样应对异地恋的。没有人做牺牲的话，这么远的距离，要么只能老是视频。我那一刻有点懵了。担心我跟他聊了这个异地的问题，他会不会犹豫了、退缩了？看到王老师坐我对面，我和兔子坐在了对角线。哎，我们真的是按照哪天的顺序啊？对吧？但是他出场好慢，我觉得是说，但是他下决心特别快，他就看了一眼，他就拿起对讲机，我们根本就没有反应过来。还是你们年轻啊！
啊，我的昵称是王老师，呼叫 Ken 哥。其实我只看了Joe和最后183的。哎嗨，哎 ，Hello，鲶鱼来了，大家好，我叫兔子。Hello， 兔子你好。对，谢谢。还有人来吗？啊，方老师，快！那必须有人啊。他干嘛去你知道吗？接所有女嘉宾去了。哦。我要关门放狗，太帅了，你知道吗？ Hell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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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Hello， 终于来了！哎呀，来。你们好，我是今天来接你们的司机。完来晚了。欢迎你来，我就等着你来开饭，快点。你刚才是停车去了是吧？接上了。那边有司机菜。今天咱们一起吃一个。没问题。好嘞，哎呦，今天这顿可以。我们趁着这桌菜还没和我，咱先拍一张照片。可以，往里面凑一凑。来，碰一下。哎，干杯！来，碰一下，一定要碰一下，结果。 刚才我们几个人已经聊了我们刚刚初次见面的那个经历，我觉得你们俩可能还没有说呢。其实我刚开始并不知道自己是空降的鲶鱼，我以为大家是同一天抵达的。后来开始跟 Ken 和 Joe， 他们俩分别吸引我的点都不一样，一个是他的收纳的习惯很戳中我 ，Ken 最戳中我的是他图册上的最后那个杯子，就是最好的爸爸啊。OK。 他画那个猫的时候，我就能感觉到他真的是一个很会陪孩子的那个爸爸。他能感觉到他是陪过孩子做具体的事项。后来当天晚上就是有一种一见如故的感觉，我不知道为什么，就看到你们，我觉得好像并不陌生。当然 Ken 是默默的帮我把我的大箱子拎上去了啊，那个箱子很恐怖，我知道。没事，有比你恐怖的还多的是。真的吗？对，我后来才知道。 该你说了。从刚开始的紧张，然后呢，到后面进大院儿，看到这么多的兄弟们，然后我觉得，很快我就能融入了这个大环境，因为看到你们都很热情。很好的点是那天晚上 ，Ken 哥收留了我，我马上有房间睡了。 我跟他同房嘛，自然的只能更多的去了解他的优点和缺点。你主动提出的，然后我就觉得哎很好，有人，要不然我可能要睡大院了。我是这么想的，是吧？然后就很好的融入了这个大环境，我觉得第二天我就开始就适应了，也很快。边吃边聊吧。 这个李丽，帮我找一下。李丽，李丽是地中海的，3文鱼少吃。这个2杯是不是？我是生的。哦。哎呀，那我不让我妹喝。就是啊。但是他拿了。我妹拿一下吗？可以。你拿了我都2勺那个水。 方老师，那你跟他怎么样？和谐吗？这几天？我跟他啊，人都那样了，他能不和谐？哎呀，木木其实可能在我问到之前，并没有很认真想过这个话题，所以是否满意，其实我是不确定的。有没有一些问题？必须要才几天啊，蜜月期怎么可能啊？会去讨论一些很现实、很客观的问题，一定会有。你赶紧吃虾，
你没发现你多了一个虾吗？为什么有一个全肉的虾？就是啊，那个田螺先生送来的。哎呦喂！我准备给大家每个都包一个。吃黄萝卜了，你要吃胡萝卜吗？看到王老师坐那么远，我也想多照顾一下。胡萝卜吃吗？再聊一个。有人吃胡萝卜吗？给王老师试着看。来吧，朋友。要不要，王老师？好，不行。给你加满。都在还要加吗？加吧。我应该是非常努力和主动的，希望跟每一位都单独接触和聊天过。我记得我第一次是跟 Joe 啊，对，当时其实 Joe 给我的印象真的就是很内向，但是我能感觉到他真的非常的绅士。对，就尬聊了。对。我后来就跟罗非吧，是吧？其实我还特别高兴，因为罗非你知道吗？我跟你特别像。太像了，就是可能是那种把你那两个虾还给我，把你那两个虾还给我。不要急，你不要急。都说我和罗非都是属于那种非常喜欢自由，非常的喜欢大自然，可能都有一种不羁的灵魂，然后。对不起，懂的都懂，不说了，说。开玩笑。包括后来我同学来就说你们俩的内在非常像 Daisy， 对，聊天的层次会比较丰富一点。他说了一些他对我们的感受，说很像，就是我们之前也说了，所以我已经大概知道他的感觉。哎呦，你没有像人，大哥不高兴了。大哥说不要说了。他那么不高兴，马上挑到你了啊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你藏不住啊，大哥。没有，大哥倒水。他当说到罗非比较像灵魂伴侣的时候，我心里就开始有点发慌的感觉，因为我觉得灵魂伴侣很重要，也希望能成为对方的灵魂伴侣吧。哦，好说。是。那不要动了，认真听一下。我呢，绝对不是因为 Ken 经常写我的漂流瓶，最后才。因为说实话，有这样行动4、5年的人，我多了去了，就是说多了去了，就是说，我也见过，坏了，没有，就是见过。然后 Ken 呢，说实话，我对他真的有一个越来越看见的一个过程。说实话，他一开始他对所有的人都很体贴，然后他对比如说所有那个都很那个，所有那个都很那个时候，中央空调吧。不是，你不要这么严峻的看着我，我有点害怕。开玩笑。终于，我经过10几天的交往，然后我发现我跟他属于人生底色比较像的2个人，真实到有点傻。对，有点傻。他说你傻就傻。我觉得我们俩更像一个，先把自己最不想让别人看到，或者是比较不完美的东西，坦坦荡荡的呈现出来。
就是你就是一个他曾经特别喜欢的一个前男友的一个角色，不是类型不是角色，你就是一个心灵伴侣。啊，他听懂了，他听懂了。你是结合了两者，是绝对不能够。没有 Ken 确实给我的是安全感和责任感。他说的是他和 Ken 在一起很有安全感，可能是他自己说他需要的这种感觉。我觉得哦，原来是这样。我其实现在还是懵的。我觉得我们才刚刚见面就要说再见，我其实已经焦虑了几天了。大家每一个人其实都给了我爱和支招。跟李李刚开始接触，其实能感觉到的性格是很内向的，就根本就不带搭理。你这个人真讨厌，话真多。所以后来就话少的出现了，是吧？对。后来跟王老师我们一块儿出去玩了2天，也是聊了很多。其实是有很多光彩的地方是值得我们学习的，就是我觉得是让我很崇拜的一个女性。后来是兔子，我跟兔子其实是在大理的后面的几天，我们才有机会出去玩。那天我觉得对我来说其实是一个人生的一个节点。越撵你太近。我们在爬那个时候，我所有的注意力都在兔子的安全上，每一个动作，每一个细节，我没有离开它超过2米。对，他特别周全。因为我出过事儿，我不能让一个妈妈出事儿。所以其实我觉得我到今天为止是收到温暖和爱最多的一个人，就是要谢谢在座的每一位给我爱的人，谢谢大家。徐总，我问你个问题啊，就是你现在有没有这种一些答案呢？就这个桌子上现在有我心疼的人，够了，值了。有些东西男人这话不用说破。谢谢你们，想说谢谢你在心疼我吗？我知道他一定是在说我。我觉得首先一定是以相互尊重为最底层的一个基础，然后除此之上，这个人能够看到我身上别人看不到的那个破碎感也好，沉重感也好，他可能会发自内心的会懂得心疼我。我觉得两个人待在一个空间，他做他的事，我做我的事，然后也不用就是一定要黏着。我如果爱你，我不会要求你改变任何，因为我爱上的就是那个原来的那个你，就是这样。我也发现一件事情，就是说我要找到的人肯定不能逼着他改变，我也不能被逼着的，一逼着我肯定要逃离，我肯定要走了。就发现我就是这样的人，一定要非常偶然的发现我们的路是平行的那种，就是最舒服的。舒服又有归属感的，在我们这个年纪，不需要像年轻人那样天天黏在一起，我觉得是需要有自己空间的。对我来讲，是生活没压力的就已经就很好。还有就是，比如说一个很晚的晚上，你加班回到家里，就是能有一个你喜欢喝的汤也好什么在那儿摆着，我觉得那个时候暖的不只是身体，还有心。
周上次跟我讲过一句话，他喜欢那种就是如果大家不说话，对，心安理得的不说话，对，不用刻意，就不用为了刻意去冷场啊，对吧？我可能就没压力的，对我来讲是最舒服的。我就觉得陪伴是最长情的告白，其实就是手牵着手去逛个超市，买点小菜，做个饭，两个人打配合，就是还是憧憬那种平平淡淡、甜甜蜜蜜的爱情生活。对，我觉得年龄大了，慢慢，我觉得是会变减法，越来越简单。不管是不说话还是聊得来，我觉得都很舒服，啊，不拧巴。但真正走出这个小屋了，我们其实要面临的就多了。特别好，我们每个人真的是不是每天会沟通啊？就是这个意思。就我需要一个能够被我惦记和我惦记的一个双向的一个情感对象。在这余生里面，我们能不能就像这15天一样，高浓度的去做爱对方的事儿？我觉得这是一个每个人都要面临的考试的问题。我希望我的未来会变不同的，不像原来那个状态，就是这样。那你期待什么样的爱情？期待这样的爱情，期待这样的爱情。How can I get your 你快鼓掌！哇！ How can I make 哇哦！都散了吧，你们几个人？始终如一的坚定。可能也是临近了拍，所以说呢，我也不太介意别人的看法了，就会去充分的表达，给出信号，不会再去看别人的眼光。我没想到，就是有点惊讶了，他会这样说了。看到这个，我有点难受。 living in a dream all day? 这是什么东西？明日是旅程最后一天，近3天的漂流瓶回忆已送达，沉淀思绪和心情后，慎重写下最终的告白漂流瓶。近些天吧，几乎于都是我和周互选了嘛。我感觉可能在这10个嘉宾里边，我们俩是比较懂对方的吧。我又觉得我们俩的关系是不一样，内心是有一点小期待的。我们在聊的时候，好像看到一面镜子一样，都跟自己很相似。对情感各方面，我还是喜欢慢慢来，慢慢了解。毕竟10几天时间对我来讲是太短了，150天是最好的。如果没有，起码也要3个月吧。如果你要当情侣也好，你必须是慢慢的相处哦，慢慢发现你的优点、缺点，能不能包容你，才是更重要的。那你对于明天的就是最终表达新的环节，你是紧张吗？期待吗？我是那种喜欢做事情，不喜欢这么张扬，让我静静的去相处，表达是最好的。没有收到漂流瓶，会有一点点荡。你觉得今天晚上晚餐看到了他跟李李之间的切披萨？对，我特别想加一个披萨，但是我又吃不了，我又想吃那个边儿。是不是要边？来。哦，好。来。If you or me， 如果周啊，你们俩还是很有故事的，从拉拉链的开始，勇敢一点，尝试一点，那就是另一条，对吧？我发现兔子和梅
2个人都写了，马欣只写了1个。看到这个，我有点。Ken 确实给我的是安全感和责任感。今天晚上看到他和 Ken 互相的去说出自己的感觉，所以我是这几天一直在想，我是不是对梦晴会不会告白？我有点纠结。3分是罗非的。我真的很享受这次去农场的旅行。能遇到一个让人感到这么平静、毫无压力的人，真的很美好。我很欣赏你能根据不同的人调整自己的方式，这是一种很少见的品质。有3封是 Ken 的，我确实没有想到他写了3封嘛。公主，你开心我就开心。公主，今晚你去海边睡的时候，我给你站岗放哨吧。公主，今天我是人在曹营心在汉啊。我觉得我还是会更加有一些自己的倾向，这样。我觉得还是凭自己的判断去感受这份感情吧。写的有点不对，写的有点煽情啊，这有点假，还是真实一点好。越来越短。哎呀，那么纠结呢？想写一些高级的话，但又想写一些真实的。你的话已经很高级了，你还想怎么高级？就剩2张了，你说还得撕1张啊？好兄弟，说自己。他其实也告诉我，他也有在想，只是没有那么认真的把这件事情说出来。因为都是在探索的过程中间，就会引发说，因为有这样的一份感情向前走的可能。到底要怎样的结果，我也不知道。之后的真实生活中，2个人在一起要彼此的珍惜，彼此的去努力，把这个往我们自己想要的方向去发展。我坚信我们会有个好的结果。你写契约呢？有些要涂掉了，只是想给你省点，你或许不够，所以不好意思那个。写的好多呀。兔王老师，刚刚看完这10几天的照片，时间真的飞逝，必然相互吸引。在此时此刻，我将全力以赴的都用在你的身上，希望时间停留在此时此刻，那也是我的荣幸。那我看到他写的内容就是有一种倒计时，谁都不想粉红泡泡破掉，但是其实大家作为成年人都知道这就是一个粉红的泡沫，你能不能面对真正的现实，其实我们还是需要勇气的。
就在想写这个字的人写的时候是什么心情，太多要面临的童话世界之外的这些问题都没有出来。我觉得我们这个年纪人，你说让对方去试错，这就是一个很不负责任的举动。来了。有事吗？没事儿。你先说话。今天中午该说的话我都没说完，生活的并轨的问题，工作，然后孩子的教育的老人，就这个其实是我觉得是一个非常具象化的问题。我想晚上跟他再好好聊一聊，我也想听听他的想法。如果追求一个真正的情感关系，去做得体的事儿，我觉得特别重要。我有想过以后要找个什么样的人，一定是他会从心底里面知道他该心疼。就这个桌子上现在有我心疼的人。你先悄悄透露给我一下，你要那什么吗？郑重的表白过，我有点紧张，我很怕我万一待会哭怎么办？我有点紧张。像我这样的比较容易纠结的人，我可能就是比较焦虑。一起吃点。什么东西？我不知道，反正我让他拿点盒饭给我吃。你吃吧。你一般一人要吃2盒的，我不吃。没关系，少吃点。不饿，我早上吃的挺多的，我不饿，我不想吃。没关系，少吃点。我真的不吃，我肚子现在挺大的，就说我肚子大，我要保谁说你肚子？没有，我肚子有点挺嘛，我待会儿我得不能吃了。来，1人1份。真的吃不了，我吃不了2。你随便。我怕我吃完以后肚子大。一样的。真的肚子大。你吃这个。什么饭呀？我不知道。哎，你吃吧，我真的是没胃口，你吃吧啊。确实心里有点蹦蹦跳，有点紧张。哎呀，就是对，因为很久没有对一个女孩子表白。点点这种树叶呗。从昨天晚上就一直在想怎么去告白，想表现一些形式。我记得前几天我们在海边散步的时候，他突然觉得想在海边，太美了，想在这睡一晚。我觉得这里如果拿一把躺椅过来，也应该挺舒服的。晚上我很想睡在这儿，所以我就想到了那一些爱的表示。由始至终，我都是很坚定的。那既然来了，我们就好好的抓住这份缘分。我就感觉我是坐立不安，之前都没有那么紧张过。我有一定的把握，但是我还是有点小小的那种犹豫。这2天受到的所有的这种呵护、被呵护，只不过是当下我们的一种身份，或者说是一种环境给我们造成的错觉。如果我们要往前走，你能不能达成共识，并且去
有共同的努力的这个意愿吧。When we're not together, I think about you all the time. I keep your picture in my wallet to remind me that you're mine. Life is not worth living. 整段旅程中，我自己内心蛮挣扎的，所以我其实是有困惑的。对于我自己不够自信，在情感关系上容易逃避。找你半天了，原来你在这儿呢。你也来了？对呀，这份挺舒服的吧？这不是马上要告白了吗？也要回国了，我想在这儿多待会儿，散散心。准备的怎么样了？真的要告白，也很害怕结果不能够如心所愿。不要紧张，简单的快乐才能让人变得很美。我想说就说，我想停留就停留。咱们就放宽心，放心的表达自己，勇敢爱才是更好的医美。懂了，你这是让我放心说，放心做。对呀，不要给自己设限。还有放心美呢，你看，有美团医美上面还有华熙生物、润智这种经常能听到的品牌，挺靠谱的，会让我们的皮肤健康有活力。懂了，不管怎么样都能放心美。对啊，你就勇敢大胆的做自己，永远都是最美的。认识你真好，走吧，我们一块儿去准备今晚的告白。好呀，走走，来吧。跟他在一起的这几天，我都是这趟旅程当中最放松、最快乐的几天。放心，有我在你旁边。我对兔子是有好感的。重伤7年，第一次陪我克服心理障碍的是你。我们来啦！这也太漂亮了。其实我看过很多地方日落，就这个地方的日落是最美的、最特别的。是不看看跟谁看？好可爱，谢谢，厉害厉害厉害！其实都是点点滴滴的温度堆积出来的。一旦就是说要建立亲密关系，任何一个决定都是2个人的事儿。查看你的告白漂流瓶。比较紧张的。突然间，所有的环境变了以后，你要面对的就是生活的问题。其实我不排斥姐弟恋，但我绝对没有想过我是找个弟弟。叫小姨，小姨，哎，行。你看看，不行，不行，你看不能，就看，不给，必须，不行，必看，不，烦人。我觉得他还挺孩子气的。要是真的啊，生活里面是有这么一个，我不知道我自己的这种承受力啊，或者说是耐心会有多少。我会有几个惧怕的点，比方说像空间的距离啊，你在北京，我在上海，你也没有孩子啊，也没有结过婚呐、老人养老的问题，2个人养老的问题，健康问题。小孩子，这个其实是像单亲妈妈再去重新寻找感情，一定会首先考虑的。比如这个孩子不接受妈妈有生活里多一个新的人，或者我没有意识能力去承担给这个孩子爱的这个责任，这都是刺激，会有压力，
我也不知道他有没有准备好。不知道漂流瓶里面写的内容会是什么样子的，跟我想象中的表白，或者说他能给我的一些承诺或者肯定，如果不一样的话，我会不会当场会退缩？With every touch of your skin, I can't get out of this maze I'm in. 我感觉我等不到了。就真的是一切都结束了。当时我是有一点波澜的，又回到以前的生活里面去。兔子其实来的时候还是懵的，没想到它真来了。来的原因是他的漂流瓶有给到我信心。成年人的情感不是挂在嘴上的爱与不爱的表白。表白意味着承担责任，我在告诉他我的态度。表达的是，如果我们要往前走，这件事最重要。是不是一起能站在你女儿的身后，成为她的那座山？得到，他是会考虑到我会在意的东西，同时先把这个最大的可变性变为一个可行性。这个想法，我觉得还是蛮成熟的。很好看这身。一步步走近他的时候，原先的那些犹豫，好像随着步履的靠近，越来越坚定了。因为你看得到他是很坚定的站在那儿，让我感到很有勇气。走了好久啊！要湿了，没事。刚唠了嗑。为什么呀？屏幕。哇！哎，我嗑。那就是这个15天的这个童话故事啊，就你来了13天，然后有4天是咱们一起的。随着越来越多的吵吵闹闹也好，嘻嘻哈哈也好，其实背后我会隐隐约约的感觉到一个熟悉的影子，就会能感觉到我自己的影子。每一个愿意努力去给别人带来快乐的人，都是因为怕别人像自己一样不快乐。我能感同身受，就内心深处的这种最让人心疼的一部分吧。
其实背后就会让人一丢丢、两丢丢、好多丢丢的那种，让人心疼，让人心疼。那真的，其实什么事都是自己一个人在扛，背后多少苦是我不知道。那你说哪个女人其实，你就心疼啊。我想，谢谢你，谢谢你能看到很多别人看不到的疼，谢谢你。我谢谢你，因为这几天是很多年以来我觉得没有过的轻松和快乐，就是这个以后，不用你说这么多话，要不然两个人都这样就实在是太吵了。慢下来挺好，说话慢下来也挺好，虽然表演的时候不能这么慢，我要这么慢，我门票就卖不出去了。那我买，那我买。那在北京的冬日的傍晚，我会拿一筷子涮羊肉塞入一个吵吵闹闹的嘴。我就觉得去克服异地这个物理层面的困难，我觉得是值得的。这一切都要我们慢下来，慢下来，其实我们能看到生活里真实的彼此。生活我们的轨迹能不能重合？就两双手臂能不能托在彼此的背后？能不能撑个大伞，成为孩子背后的那座高山？这是我想，就是真实的想法。然后就是想问问你，愿不愿意跟我一起去慢慢的离开这个童话故事，我们回到生活里去。这几天的时间，就直接上升到一个什么很大高度的东西，我不敢说，但是我觉得我很愿意跟你一起携手去试一试，携手去试一试。有思森，刮胡子头。我可是带伤了。对，带伤的骑士，我知道了，谢谢你。很幸福，然后我也很幸运。还在走。头上长一棵树。烦人呐你！烦人呐你！什么表情？搞笑。怪怪的。能不能正经点嫌我话多，我话少你会害怕的。我突然不说话，你多闷呐！对，太吵了，这个人太吵了，赶紧送走。到我们这个年龄，其实想启动一段爱情的勇气是非常难得的，就勇敢一点吧，让自己的生活有一些不同的可能性。个人饮水，冷暖自知，我唯一能够判断他的就是他给我的感觉。我觉得我们其实并不是给彼此一个不理性的承诺，
而是我们有一个积极的态度，努力的去完成从童话主人公到现实生活里柴米油盐的真实的人。先上来吧。好。我们其实都是有一个共同的意愿，就建立这个起点，那就从这个起点就一块儿出发。我们在一个童话世界里相遇，我就得跟着你，任撵你开心。哈，喜欢我是吗？是啊，可喜欢了。我要跟你回上海。行。我今天这是第一次，就我觉得开心的活动，真的，我不骗你。我来洗，那我陪你。你给你。行，我不用。手机放我这。拉贝。哎呦，给我的吧，好可爱。我希望是我们能在现实生活当中相知，然后在未来相守，好好生活，慢慢相遇。未来一起要做的第一件事情，应该是让他先和我女儿认识。我应该去上海看看他，给他一个拥抱吧。说，老老实实话。行，开心吗？开心。两个人在处理异地的这个问题，需要努力的走下去。我不确定王老师愿不愿意朝这个方向努力，特别紧张，心一直在跳。万一他回绝了？看到那一沓照片。从第一眼的见面，然后到后面我们一天天的那些瞬间，非常的美好。但是会有思考，不知道怎样应对异地恋的。这个是最难解决的。你的工作现在也比较稳定，我的工作呢是很忙，这么远的距离只能老是视频。现在到了我们这个中年，这个上有老下有小，想的事情就比较多，不是以前都可以。萦绕在心头的还是异地怎么解？这其实是我挺大的一个疑虑吧。Please be honest, are we better for it? Thought you'd hate me, but instead you called and said I miss you. 看到木木这么坚定，我也更有信心了。我们一定还达不到说我明天就搬到你的城市，不可能的。但是大家心是往这方面去做的。
都在做出一些改变。和木木之间，两个人也谈得比较舍不得，还是希望把这样的一份相遇、相知、相恋延续到生活中。很久了吧？啊？如果想要两个人在一起的话，没有什么困难，什么都是可以的。对于现实的这个问题，不是一触而就，今天这样说好，明天就说我们在一起，肯定都是有短期的、中期的。但是心在一块儿，然后看着我们到底是接下来的1个月、3个月、半年，怎么样去协调、去安排，但至少保证每天是要有沟通的。感情来的时候，所有的问题有可能都不是问题。这里有点意思的，适合表白，适合表白。写的那么长，还反过来。你坐那。看到你来了，我觉得一切都是非常值得。就很多的事情结合在一起，就加速了我们之间的这种感情。就像我昨天写的，能够吃到一块，聊到一块，我对啊。下雨，下雨。对。送你一个。送你一个。因为我们毕竟目前是在异地，我想着是，如果我不在身边的时候，有我戴了很久的一个项链，可以保护你，保护你。送给你。好，谢谢。我也喜欢，就是我就不经意的提了一句，如果我们牵手的话，我是不希望走出去，两个人走成个陌生人。所以就是在这一路上，你其实是时时刻刻也都有牵着我的手，我还是觉得蛮喜欢，蛮喜欢。对，所以我那天晚上写的时候也说了，要爱就全力以赴，要爱就全力以赴。你愿意跟我继续去解锁我们没有解锁的以后的日子吗？
慢一点好像。啊，走慢一点，走慢一点。时间停留也慢。今天这雨天工作美哈。第一次雨也下雨，真的。表白也下雨，一切都是最好的安排，而且对我们来说应该是真正的一个开始。我觉得最好的爱情就是平平淡淡的，两个人待在一块儿，就算不聊天，就待在一个空间也很舒服。那时候好痛啊，好热啊。对啊，以后就我来天天给你暖着呀，我来天天给你暖着呀，是吧？我只能买美式给你，可以的。可以。下面就是大米饭啊。请你不要吃饭吃成这样子。这个不算，这个不算。喜欢吗？摸一下不？啊！你是怕不怕？你在我不怕。让我敬仰的男人。我觉得我很幸运，真的能够找到自己喜欢的人，携手走下去。我们接下来要面对的，共同去走向的是真实的生活，共同去解决一些问题。那怎么办呢？坦诚来讲，整个旅程中也没有感受到有爱的这样的一个流动，心里是有非常大的恐惧的，害怕面子，害怕被比较，害怕5个人里面只有我一个是失败的。在整个漂流瓶的过程中，我只收到过2次漂流瓶，没有想到漂流瓶那么少。原本以为和罗非是聊得非常契合的，我觉得最好我们都有机会和每一个人或者多一些人可以聊聊，看看怎么样。哇，你走这一片真的很舒服，是吧？这里吧。天哪！为什么从头到尾没有把外套脱掉？这样的话看上去更配。我这都是我做的。我对这个感觉还不错，可以继续了解一下。你比如说对我的那个有没有什么意见吗？没有意见。没意见。我也能感受到他对于也会更的缺陷。这个人都对的，我这么不招人喜欢吗？没有，我觉得你的个性是非常棒的。我只是觉得这样的，你知道，没有多少人敢这样说哦，我要在屏幕上面我要去跳舞，展现自己。我觉得你是大胆的，你怎么会胆小呢？给到了非常言之有物的支持和肯定，有被温暖到，所以我要告白，就收到了2个漂流瓶。最让我舒服的人是梦晴，罗非是他灵魂伴侣。如果他写给我，我就去赴约。即便是有1%的可能，我也想试一试。你决定选择哪一封？我决定选择这个。你拿一漂流瓶啊？这个不是你的，
我和他有机会可以成为朋友。没关系，我打算就走，能接受一切可能，不可。以他的性格，可能不会告白。希望他在未来会找到自己的幸福。打开腾讯视频，看日落时分说爱你。每周3、周4 12点 ，SVIP 看正片，次日转 VIP 专享 ，SVIP 福利加码，周5看惊喜加更，更多甜蜜时刻等你发现。每周6、周日陪看正片，超多内容想不停。上文有小陈，因为是生的，放了很久，试问了。要不要王老师？小兔呢？把你那两个虾还给我。你不要接，你不要接。就这个桌子上，现在有我心疼的人。期待这样的爱情，期待这样的爱情。往里面凑一凑。很好看，这身。腾讯视频 TV 版、极光 TV 同步播出，大屏观看更沉浸，畅享极致视听体验。关注腾讯视频 SVIP 微信公众号，获取更多追剧资讯，领取专属优惠。现在开通 SVIP 即可享受内容抢先看、大屏观影等特权。腾讯视频 Jump 卡、年轻人专属会员、享亲临现场等10大权益。关注腾讯视频 VIP 官方账号，最新会员权益、福利资讯抢先知。感谢合作伙伴丽丽城传媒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。更多节目精彩资讯尽在新浪娱乐微博综艺、新浪综艺。我戴了很久的一个项链，可以保护你。